去年東鐵新信號系統故障，導致服務暫緩。港鐵話暫緩係必要，又話低估咗事件複雜性。多個立法會議員就話冇辦法接受港鐵報告，要求港鐵道歉同追問會唔會賠償。沙中線其實是鐵路史上最離譜的工程，報告只是說你是沒有刻意隱瞞，但是低估了情況的複雜性，對不起，我真的完全接受不到。特別現在九龍城段的居民還未通車，超支就已經是給了錢了，給了錢都算了，安全監督又甩轆，現在通車還無期。喂，剛才你港鐵回答得真的很離譜，還說工程進度理想，上一次你來立法會說已經說 90% 完成了，為什麼還要去到第三季才通車啊？會不會有人頭落地或者調職？我們今次看到實在這個在執行上面 是有不完善的地方，我們所有有關相關的工作人員呢，我們是會有適當的人事程序是跟進，我們都是對那個是事情的出現以至報告呢都表達了個非常失望的。在這個情況裏面呢，剛才我明白的，在九龍城以至土瓜灣一帶的居民呢都很想這個鐵馬線以下部分去通車啦。剛才港鐵公司都說了，它現在已經是進行試營運，一般來說呢我們都需要幾個月的時間的。港鐵話沙中線總體工程進度是96%，其中屯馬線大圍至紅磡段工程已經完成超過99%，預計今年第三季全線通車。東鐵過海段工程進度就大約是91%，咁幾時通車呢？港鐵就話未答到，只係話會盡力追翻進度，有結論嘅時候會向公眾報告。有線電視記者林海彤報導。